第一式起勢，第二式左右野馬分鬃，第三式白鶴亮翅，第四式左右扭膝拗步，第五式手揮皮騰，第六式倒捲弓，第八式右攬着尾，上步完成。第九式單鞭，第十式雲手，第十一式再單鞭，第十二式高探馬，第十三式右蹬腿，第十四式雙風貫，第十五式左蹬腿，第十六式左下勢獨蹬。完成。預備。第18式左右穿梭。第19式海底針。第20式閃通臂。第21式轉身搬攔除。第22式御風似弊。第23式十字手。第24式收勢。